将心酸放乎伊，往事难随意，怨叹伊别人的话，咱只要做家己。现实像霜风寒流，这一切无法度照天。不如着想想好开，看好破浪嘛无所谓。有啥物烟气，甲金火甜甜干杯，甲吹落去。机会会来，过去的过去，感情是算啥物？无啥物代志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人生的可贵，正是因为咱斗阵的友谊。有啥物烟气，甲金火甜甜干杯，甲吹落去。机会来，过去的过去，感情是算啥物？无啥物代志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人生的可贵，正是因为咱斗阵的友谊。可你压根跟他没有感情啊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委曲求全呢？我没有委曲求全，我只是做我分内该做的事。你快走吧，你去戏弄小姑的事情已经闹大家都知道了，现在全土寮乡的警察都在找你，你如果不想被抓到，你还是赶快离开这里。玉莲，别这么对我，你别忘了你肚子里还有咱们的孩子。我要帮我丈夫擦背，请你离开。我不能，我不能让你在那边受苦受累。不管你今天怎么想，我一定要把你带走。走，我不想你放手。我不放手，我放手，我的大陆老家就这么一放手，你就嫁给这个人了。走啊，走。玉莲，啊！怎么了？大师，你快走！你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根据着阮的调查啦，这王家车有出现伫个这病院啦，啊，甲阮慢进嘛，啊，两个唔知发生什么冲突啦，啊，阮慢进嘛就拨落去，啊，即摆囡仔可能会漏体啦。哎呦，这哎，伊迄个唔是囡仔，叫酸的啊。哎呦，恁只警察在只含慢啦，啊，抓一个人都抓袂着。哦，唔是阮警察含慢啦，那是病院要报案进程哦，伊就叫酸的啦。现在家乡的事情不要紧，最重要的是玉莲的母子的平安最重要，现在怎么样？医生现在在那检查，我看孩子保不住，保不住就不知道。哎呦，玉莲啊，你不要太难过嘛，孩子已经没了，虽然是太可惜，但是你还这么年轻啊，你要生机会还是很多啦，要生几个就生几个，你又不是不生蛋的母鸡呀。我又讲错了，怎么说母鸡呢？
睛了、啊。你能不能告诉我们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这王家生怎么会到医院里来？你不要光哭，你说说话啊！哎，这个王家生这么做，我们警方绝对不会放过他的。不是，不管他是谁，是我自己不小心，你别怪他。我也问过医院的人了、啊，我也跟我班经啊求证过了，他害你失去了孩子，你还这么袒护他？我知道家珍不是有意要伤害我的，更何况这孩子是他的亲生骨肉，他再没有人性也不会这样做的。今天的事真的只是个意外，阿红，我求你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放他一条生路，我求你。不是我不放过他了，是台湾的法律啊不能纵容他了。他是非法进入台湾啊，应该遣返大陆啊。就算我想帮他，我也帮不了。哎呦，这个家生哦，实在也太糊涂了。他明知道你不会跟他走，他还是那么死心眼。我和家顺之间再也没有什么牵连，这也许是天意。我跟他情缘已尽。来了，妹，啊，你故意问嘞？啊，你明明知道我去医院接我大哥回家，啊，我不回来这个家，我是要去哪里啊？阿哥，当时在叫啥的啦？啊，你目睭不要给塞去房间啊！阿香啊，阿香啊！哎，无啊，啊，唔紧，甲塞入去哦，啊，甲你看啥的啦？你的树啦，你不要管啦，也不啦。阿红啊，你小出去的，我后尾跟你慢点啊讲。啊，他长辈在讲话，够有通着你插嘴哦。去啦！阿兄，我唔是讲哦，要使弄恁翁仔某的感情啦。也毋过，你甲想看卖啊，这个强连这个查某还袂娶入门哦，就安尼不修福道啦。啊，甲迄个大陆的男朋友安尼乌白来。大巴肚有囡仔才来嫁你啦，哼！但是嘛，囡仔老体气啊，这都是伊的报应啦。俗语人咧讲，做田啊，都爱看好田地；啊，若选新妇哦，都爱看好牛奶。你撞到伊哦，算你衰啦，算你歹运啦。你看，这个母我即嘛安尼啦。加在啦，加在你有我这个小妹哦，通甲你看头看尾啦，我也袂当互受唱手的啦。
以后的代志哦，我拢总甲你看落好势。哎呀，这是离婚协议书，啊，你若踮顶款哦签一个啊名哦，恁这个婚姻哦就无效啊。以后来迄个查某哦，机票买一张啊吼，甲送转去啦。你是讲玉莲哦？吼哦，你是惊伊唔签名？哈哈，我袂动啦，唔签名就甲我签啦，要若无，伊才甲我试看卖样的啦。阿爷，你免管，来，你先签。阿爷，来来，这笔记咧吼，啊，你自签落去吼。阿爷，你唔肯签无？阿爷。你是已经动工去啊哟，还是目睭会痴迷的啊？你敢真是拢看无？伊是为了你的财产才来嫁你的呢。你敢真想讲啊？你安尼辛辛苦苦一世人所赚的钱，拢让迄个查某给你乌了了？阿娘，你唔通搁遐固执啊！你若唔听我的，你遐财产哦，那真是让迄个查某给你乌了了。你即摆已经老啊，你搁看面的。啊！若无人甲你照顾，后摆你就可怜凄惨啊！你别在意哦，我阿哥说的话了，他这个人哦，就是自私啦、啊、小心眼啦、啊，他自己哦，啊贪图我满家的财产啦，啊，他还以为人家哦，这想法都跟他一样。我不会怪他的，是我对不起阿茂那些，所以他才会瞧不起我。你不要难过了啦，自己身体要保重啊。阿兄，哈，你若真是唔听话哦，后悔你就袂赴。哎，你即嘛是咧哭什么意思诶？哈，这个家都被你哭坏了，你还要哭要哭何衰呀？阿哥，阿妈开嘴哦，阿讲的话拢遐尔刻薄啦。阿当阮妈即嘛是解着你啥？伊无解着我，哈，这间厝你要败安尼，这间厝会败哦，通通说你这个女人啊，你这个女人造成的啦。但阮万姐嘛，伊个心意哦，大嘛知啊。啊，伊无要跟迄个王家声走哦，就表示讲伊一心一意要来照顾阮万姐啊啦。啊，你莫遐大项代志哦，拢要冤枉伊啦。哎，你又搁咧替伊讲话啊哟？你是袂记你家己姓啥哟？人个手棍哦是屈入无屈出的，你是食我嘞？你死我活你啊！小波，你别怪阿红，都是我不对啊。万姐嘛，你不要什么事情哦。都往自己身上揽了、啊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你如果要骂，你就骂我好了。哎呦，熬恩哦，搁恩啊可怜啊！哦，你以为你假装那么可怜，安尼哭哭啼啼，我就会同情你呀、啊？我就把你留在这个家里哦，免想啦，你这个地瓜蛋呐！阿哥，你讲煞未啦？卖，安是啥？你是踮咧遮咧采布哦？你袂晓去给我大哥安尼身体给他擦一擦呀？阿哥啊，家丑不可外扬啦，啊家和是万事兴啦，啊你莫常常吼啊对我万千万讲着啊歹声扫啦。啊，当你是讲煞未啊？天上有影。阿茂，我来帮你擦身子。孩子没有了，没有了，这样也好。他本来就不属于这个家庭的，现在他走了。我也不必因为他而感到内疚，更不必因为他而忘不掉过去那段感情。阿茂，你还愿意接受我吗？我只求你让我留在你身边照顾你，我什么都不计较，我什么都不在乎的。好不好？
喂，你在哪里？你以后不要再打电话到这里来了。好，好，我知道那个地方，我马上去。孩子的事我很清楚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一定要原谅我。孩子的事我从来没有怪过你，是我跟孩子没有缘分，是我们有缘无分，注定不能要这个孩子。你缘分是掌握在咱们手里，只要咱们真的相爱，我已经不能再爱你了，我欠阿茂太多太多了，就算我用一辈子来偿还，我也未必还得了他对我还有对我家人的恩情。所以你就牺牲你自己的幸福，跟一个中风的老头替他把屎把尿，啊？你过的是爱无天日的日子啊？我说过，是我欠他的，我就应该还他。那我呢？你为什么总是不想想我？你为了咱们的爱情，我放弃了前途，我什么都没有想，我就偷偷来台湾。啊！我在大陆，我至少还是个工程师。可我在台湾呢？我在台湾，我是一个身份不明的通缉犯，我没有尊严，我没有自我，我还得四处大练一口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好不容易走，可你却泼我一身冷水，你真的让我心寒。玉莲，是什么改变你？是什么让你要弃我而去？你告诉我。是命运，是命运改变了一切。命运安排我嫁给阿茂，我就注定要做一个好妻子的本分，我就应该要照顾他，一直到他终老。什么是命运？什么是本分？全是他妈的狗屁！我不管，这辈子你是我一个人。你放手，你放手了，我已经不再是你的人了。我先是你家的人，死也是你家的鬼，这是永远无法都改变的事实。不是，你是因为恨我，你恨我杀了肚子里的孩子。你是讲气话故意气我？没关系，我本来就是罪魁祸首，我本来就是罪魁祸首。你有权利，你有权利可以讽刺我，你有权利给我难堪。可是当你气消了之后，咱们还是可以相爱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没有以后，没有以后了。结束了。除非我死。江水，江水，不要，不要这样。王江生，
不要动！你不要开枪，你不要开枪！快点，我是你开枪啊！你打准一点，我不想挨第二枪，我告诉你。无什么代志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代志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人生的可贵，正是因为咱。你打准一点，我不想挨第二枪，我告诉你。江生，你不要了，你不要死，你要打好的前途，你要活下去了。没有你，我已经一无所有。我活着干嘛？我不如一了百了。你开枪啊！你有本事你开枪！你站着干嘛？你开枪啊！操！江生，江生，你听我说，没有我，跟你还有你的家人，你忍心看你爸爸承受白发人受黑发人痛苦吗？还有我，如果你死在我面前，那我就成了王家的罪人。我这辈子都没有脸回老家看你的家人，到你坟上上一炷香。家师，玉莲，如果你还不念着我们过去那份情谊，请你为我活下去，你不要再拿自己的生命作为报复我的手段。我不是报复，我是不知道没有你怎么活下去。王家山，爱情不是人生的全部，你要想想你周遭人，哪个人的背后不是都有属于自己的无奈跟悲哀？可是他们都可以面对现实，重新再来。你堂堂一个男子汉，为了感情东边西边望，你还算是不是男人？跟我去住处，回到大陆以后，你还可以过了你自己的生活。这个世界上没有谁，因为没有哪个人就活不了这个理由。尤其是你，你还很年轻，还有很好的前程，你不要再这样的执着。你听我说，你一定要勇敢一点。我相信你可以熬过去，我相信。这样才算是男子汉。我还有一个要求，请你答应。你说。我想去看一下玉莲丈夫。哦，你还敢来？我给你泡死我！我哪天哪？哎呦，你去边啊喘呐？真的对不起你，没想到我的出现让你生活变成这样子。我只希望玉莲她能够回心转意，回到我身边。可是你也应该相信，我对玉莲是真心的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可能再也看不到玉莲了。玉莲，就麻烦你了。谢谢，谢谢，姐。
嘉生啊，你放心哦，把玉莲交给阿茂，我给你保证，阿茂是一个很会疼爱老婆的人啊。而且我当初有说过哦，我米香嫂哦，就是玉莲的娘家啦。如果有人敢欺负她哦，我就跟她拼。 看袂到就要饲要拍啦！玉莲，你要不要紧？哎，较差不多了哦，我早都有讲过啊，我就是玉莲的后头，有啥物代志用讲的，你哪里敢搁甲拍吼？你才敢试看卖啦！阿姨啊，到底是要找恁来找啥物物件？这么重要，我即嘛问恁，恁知影无？我那遐即摆是安尼破病较遮严重。 即马这迷信文啊，阿麦哦，过来溜溜遮的话啦。我去庙的先生遐哦，先生甲我讲吼，阮大兄即摆破病的遮久拢无较好吼，但是有人吼，你甲下夫安尼作法啦。哥，你想过迷信啊啦？反正啊，伊中风这是事实啊，啊你透露了咧讲遐话，要创啥咧？哎呦，还佫有啦！ 刚才看的这个表情就是知影，伊超到要针对阮玉莲的啦。哎呦，你莫安尼无事咧掠事好唔好？小等下，恁就知啦。今天来边仔啦。您看这是啥？你这个查某啊，哈，利用我这个傲婆子，要害我大哥啊！这不是我的，这不是我的，啥物咧？不是你的啊？在你枕头底下找出来的还不是你的？ 你这个查某想到这么凶爱惊死人哈！你无甲我大爷害死，你不敢演是不是？我来看你，小蛋的咯！我跟你讲哦，有话好好讲，你若吼，你卡袂着，就要起脚动手哦，你再甲我试看卖哦。
主管啊，你一定要替阮大爷做主啦！你看这个查某才用要害死，你一定要替伊做主啦！主管，这个稻草人不是我的，你还要狡辩？妈尼呀，就算讲这些哦，真正是可怜的，也袂当证明讲阿婆这个业障哦，跟这些稻草人有关系啊！哎呦，那个庙的那个神的人，伊都讲。哦，但这嘛是什么时代啊？啊，总讲你无知识嘛，都要相信。啊，但这吼，那调查人是查完人了，对有什么作用啦？哎，哦，你的意思是讲哦，我咧乌白讲，我咧无赖因，我有咧钱啊嘛？不是啦，不是安尼啦。阿兄，但你即马亲目睭看的哦，不是我乌白讲的哦，是这个查某真是要害你啦，你著甲赶出去啦。阿嬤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没有这么做，你相信我。哎呦，莫定要用目屎要搞死人啦，别人喊你都眼泪学不下啦。阿兄，这个查某袂用留在身躯边的，你著透明甲赶出去啦。好，我送去房间。好。无啦，阿兄，阿他的代志无，哎。主管啊，阿他这件代志。这是阿婆家的家务事啦，啊，伊都无要追究啊。阮警方无迄个权利过问，是嘞。无啦，主管啊，啊你，安怎？只要阿婆若无开嘴吼，你无资格将玉莲赶出去啦。好啦，恁大家拢为伊啦，唔敢你给我试看卖，总有一天哦，我会把你赶出去啦。哼！知道了，现在大家都知道哦，这个稻草人哦，就是那个阿蛮故意要栽赃给你呐。现在哦，只要是阿茂没有开口啊，谁都不能把你赶出这个李家的大门。你唔免惊，不要怕。文姐，啊，你是要创啥？毒啊，怕鬼，阿爸，啊。文姐，啊，这是。阿爸一样，玉莲，今天是阿茂叔。要求我帮他宣读遗嘱，啊，我请比旁寿啊跟副座来做一个见证。小婷啊呢，财产的分配无得靠，没有办法尽如人意，但是我希望恁两位拢爱尊重阿茂叔的决定。好啦，啊，你都做你读的好啊，讲遐多啊。伫阿茂叔的名下财产呢？房屋有一栋，土地有六甲，土寮乡农会的活期存款大约有100多万。哎呦，这我拢总知啦，你着讲重点，啊，看这个财产要安那分配，安尼就好啊啦。阿茂叔久病缠身，所以他诉请法院判决跟他的妻子张玉莲婚姻无效，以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。我不要离婚，我不要离婚了。玉莲呐，你先别急了，听英叔把话说完呐、啊。哎呀，你这摆有影有巧，这是咱祖公啊有保庇。哎呦，女人哦，把你规搭吼拢变过啊啦，去了了啊啦。我讲啊，你大家听无啦？我的意思是说吼，命里穷啦，一辈子穷啦，捡到黄金了会变铜啦，一回大陆去啦，我大哥不要你了啦！阿婉姨啊，会当换我讲的？会使会使，你尽量讲。阿茂叔今麦所住的建筑，以后因若百年了啊，要将厝捐出来，做咱土寮乡乡民的活动中心。厝是祖产的，你哪会去管出来啦？阿哥啊，啊，咱已经拢吼强调好啊，爱尊重阮万叔的意思。
你莫吼，搁踮遐插话啦。对啦，你嘛安尼较有耐心一下，听英叔啊吼，上话拢讲讲咧，你着清楚啊咧。啊，好啦好啦，你讲啦。阿婆，这个滨海土地呢，伫咧变卖了后，靠对伊必须要的医药费、生活费，其他伊要成立利息基金会，专门来赞助咱土寮乡善正囡仔的奖学金。婉姨啊，听我把话讲完啦。阿嬤所在农会活期存款100多万，归为离婚后的张玉玲小姐所有。无什么代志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人生的可贵，正是因为咱。阿嬤所在农会活期存款。100多万，归为离婚后的张玉玲小姐所有。哎呀，你这个有影大家歹去啊嘞！你要拿100万给伊哦，哈，那是你辛辛苦苦所赚来的钱嘞，你也能够送我这个查某啦，哈！以前嫁你了后，就是咧孝顺你的钱，你哪能给伊这好康啊？我不要钱，我也不要回大陆，我只要留下来照顾阿嬷。阿嬷，阿嬷。我求你，我求你让我照顾你，你不要赶我走。玉玲，你卖点啊假钱好啊唔好？哦，你不要100万，你要留下来照顾我大哥哦。我看你连啊100万收少啦，你看通我乌较济无啦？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留下来照顾你。玉玲，这是法院判决书，你必须现请出境。阿嬤，只要你肯和你说话，我们就可以再去办结婚，我就可以留下来了，好不好？玉玲，起来再说好不好？我不起来，除非阿嬤让我留下来。玉玲，你请赶快起来。我们家要住到那个安养中心，那边有专业人员照顾，设备又齐全。他住在那边哦，比住在家里安全啦。你想要他平安无事啊，你就不要求他让你留下来。是啦，玉莲啦，那你最好哦，就是再听阿嬤一次话啦。你不要再哭了嘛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阿嬤多难过啊。过来。阿嬤，阿嬤。各位啊，各位啊，阿爸是对我袂哈？啊！你唔着看我是会当分着钱，还是分着土地？唔着甲我讲一下哈。阿姑，啊！你家财产，你要嫁啊，阿公就给你啊。你唔知念啥物哦？我即马想咧问你哦，你哪样念念啦？阿兄，啊，咱两个是亲兄妹啊，你大概袂亏待我啦吼。阿婉仪啊，喂，你先请坐啦。多谢你伫遮坐遮尼久。你大概上重要要知影讲。阿婆这也是留什么给你啦？放心啦，留你上实用的物件啦。哟，那是啥呀？谢谢。阿达，阿这是啥物物件啦？啊，这都要让你倒转去屏东恁大家乡哦，单程火车票。子虎媳妇，家生是个好青年，不要辜负他。你叫我不要辜负他，难道要我辜负你吗？阿嬤，你让我留下来。强求的缘分不变，我们的婚姻啊，是我强求得来的。就算你愿意委曲求全，我也不忍心看你这样受折磨。
我没有受折磨，我只是想尽力做一个好妻子，你为什么不肯给我一个机会呢？孩子，我老了，我照顾不了你几年，如果拖累你，我难过，我何必耽误你的幸福呢？田中，我死来不会瞑目的。对了，一莲呐，啊，等好阿婆吼，阮这邻居拢会甲伊照顾啦，你放心，回去大陆。一莲，快走吧，回去不会等人的。知道台湾人有句俗话，提供太后郎，你是好人，老天爷一定会保佑你长命百岁。我没有什么好东西可以给你做纪念，只有这个平安符，你带在身上，他一定会保佑你早日康复的。谢谢你们大家这些日子对我的照顾，如果没有你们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会怎么熬过来。别这么说，人跟人相处就是缘分，虽然现在大家分开了，我们衷心的祝福你在对岸找到自己的幸福。谢谢，要保重。无啥物代志，咱拢是家己歌声来斗支持，家己歌声来斗支持。人生的可贵，正是因为咱。小罗，小车，送去机场，爱亲身看上无人机。是。已经回去大陆了吼，这个代志总算讲已经圆满了啦。但愿玉莲甲王家声会当有情人终成眷属。一定会啦，迄个王家生吼，对伊对到台湾来呢，我相信即马吼，伊一定伫大陆迄边，等玉莲倒转甲伊结婚啊。对。阿婆，哎呦，阿你哪咧哭？啊，是不是玉莲回去啊？你咧唔甘？我当然嘛唔甘。我是甲当作讲我哩嫁查囝，查囝若嫁出门，我当然唔甘啊。我想到这个，我上艰苦。哎呦，阿婆啊，你就是安尼啦！啊，你一旦甲当作查某囝，啊，嫁出门应该是爱欢喜才对啊，爱笑才对。笑哈，嘿嘿嘿，对啊。主管，阿红，这所里当时要轮到恁啊。喜树开花啊！一丛铁树花，你加开啊，加开，我转来摕。你放错，谁人害我流浪？过去啊，我太放荡，
会这呢憨？阿娘是疼囝，为囝在走动，不是不是，予恁来失望。我爱流浪，是予人来煽动，付出社会，拢嘛是靠胆量，才会想要冲变英雄。啊啊啊，又过，啊啊啊，又过，害我将心煞对路。不是我爱流浪，是予人来煽动，付出社会，拢嘛是靠胆量，才会想要冲变英雄。啊啊啊，又过，啊啊啊。